大家好，我是阿信助教，今天要来为各位介绍这一台数位的电源分析仪 ProDigital4016。那电源就电源，到底有什么好分析的呢？其实里面有很多东西要注意，包括电压电流是基本的，另外呢还有功率因素，还有峰值因素等等。那这一台呢，它除了刚才讲的这些之外呢，还有它可以分析 harmonic 斜波，还有涌浪电流 inrush current。另外呢 ，AC/DC 交直流的这个功率也都可以测量，尤其是 AC 的这个功率，因为现在世界各国都在推行这个节能减碳，那所以在 AC 电器的 standby 功率方面呢，他们都会有所要求，所以 AC 的 standby 功率测试呢，也相对的变得比较重要。然后再来就是 data logger， 它可以把你的电压电流呢沿着时间轴做成一个图表，方便你做观察。那 on off cycling 就是说它可以重复的做开关电源的测试，让你把这个峰值的电压电流呢可以在不同的测试里面可以观察到。等一下呢我们就会逐项来介绍。在介绍测向之前，我们先把仪器转过来看一下后面的孔位。一般我们量电压电流呢，用电表两个孔位就可以测试了，但是这边却用到六个。那我来跟各位说明一下，要测量之前呢，我们要先把电源呢从这个 source 呢接进去，正极、负极，或者是说火线跟中心线 ，AC/DC 称呼不太一样。然后呢，电源会从这个 load 出来，那这个 load 出来就接到你的负载。那要怎么量电流呢？这两个黑色的中间呢，有一个 shunt resistor， 它是一个很小的电阻。当电流流过去之后呢，就会在两端形成电位差，我们就可以把它换算出电流。这电流就是这样子测试的。那上面这个红色之间呢，红色孔位之间有一个 switch 开关，那负责电源的开跟关，就这样子。那至于红色跟黑色这两边的电位差怎么测量呢？各位看到旁边有一个 Vsense 正跟负，这两个孔位就是用来测量电压用的。那至于说这个两个孔位你要把它跟 load 接在一起，还是把它跟 source 接在一起，就看你的需求。如果你今天的负载功率很大，然后呢相对之下你的 shunt 功率很小，那甚至可以忽略它，那么这个时候你把 Vsense 呢把它挂在 source 端就可以了，因为你这样子测量起来呢，你是连同负载跟 shunt 的功率一起测量。那但是因为 shunt 的功率很低，所以你基本上可以忽略它。那如果在某些情况你是对于这个负载的电压是很在意的，你很在意负载的电压，你一定要它的电压是很准确的，那么你就要把这种情况之下，你就把 Vsense 把它挂在那个 load 负载上面，因为这样子呢就不会量到这两边的电位差。那至于说要挂在哪边，Vsense 要挂在 load 呢，还是要挂在 source， 完全就是看你的需求。所以这样大家应该就知道要怎么接了。等会呢我们要介绍的项目呢，我都会把 Vsense 挂在这个 load 这个地方。很明显的，这些孔位呢跟我们一般的插座长得完全不一样，所以原厂呢附了这个东西给我们。它是一个我们称为字距的东西，它把我们一般家里面用到的这个插头的孔位呢，把它转成这种橡胶接头，让我们可以跟这个仪器做这个衔接。然后我们现在就把它插上去。你看它后面有分 source、load 还有 vsense， 所以呢我们呢就一个一个把它插好就可以了。等会呢我们就用这样的接法来做测试跟说明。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项 meter mode 电表模式。在萤幕上可以看到有四个项目：电压、电流、瓦特、功率因素。那其实呢它还有很多其他的选项，我们先看前面这四个。VRMS V 跟 A 呢，电压电流后面都有带一个 RMS， 这指的就是 room mean square， 方均根值。那这个方均根值呢，它的算法就是把这个电压去做平方，去求平均值。为什么要这样做呢？为什么不是，既然说要算平均值，为什么不是直接用算术平均加总起来，然后再做平均？因为交流电正半周、负半周，它的
面积是一样的，所以如果你直接把它加起来，答案会是零。所以我们不能用算术平均来做电压电流的这个表示，我们一定要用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就是用 Rule Mean Square， 它把它平方，然后去做平均，这样才能够呈现是一个正数。那这一台仪器呢，它是扎扎实实的把电压跟电流的波形呢，每一点每一个取样点都去做平方，然后才去做平均。所以这样子的算法我们称为 True Rule Mean Square， 也就是真有效的方均根值。那如果你是一般外面的电表的话，它为了有成本考量，所以它的这个110伏特的这个结果，我现在把这个电源打开，我们先把灯泡打开，然后电源上，你看哦，这边出现115跟110伏是很相近。我们一般讲的 Rule Mean Square， 我们一般讲110伏讲的就是市电的这个方均根值。一般外面的电表其实它也可以量到115伏特的 Rule Mean Square， 但是呢它是有前提的，它的前提就是你的电源一定要是正旋波啊。因为它的做法是在成本考量之下，它用了全波整流，然后滤出一个直流值，那再把这个直流值呢乘上一定的倍数去 meet 我们的 Rule Mean Square。那所以说，如果你的电源波形它不是很纯的旋波的时候呢，你的测量值就会产生误差。那么这件事情在电压的测量上面可能不是那么明显，因为我们看电压都是几乎是旋波。但是如果我们在观察电流的时候，像我现在所使用的这个调光器，它里面有 track， 那 track 呢，它会把电流呢做截断的动作，那这个动作很像是我们的交换式电源，我们交换式电源里面也会把电流做截断，那所以只要电流做截断，表示它的波形就不是一个很纯的旋波。如此一来，我们在测量 Rule Mean Square 的时候呢，如果你是使用一般的电表，就会产生误差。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就必须要使用像4016这一台，它是 True 的 Rule Mean Square， 也就是真有效的方均根值，这样的计算之下呢，才会得到很正确的 Rule Mean Square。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瓦特功率。为了要做功率的实验，我们特别把负载换成了一个电风扇。那理论上来说，我们只要把电压乘电流就可以得到功率，也就是瓦特。但是如果你实际上把这两个乘在一起，你会发现它没有那么刚好，等于是 4.8 哦。为什么呢？那它乘出来又是什么东西呢？它乘出来是这个 VA 伏安，它现在是 46.5， 比刚才的瓦特要多一点点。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的电压跟电流彼此之间呢，会有存在一些相位差。尤其是像我们电风扇里面有线圈，这个现象更明显哦。那它有存在相位差，就会让瓦特和市在功率像这张图一样，它会夹了一个功率因素的角度 set。所谓瓦特就是负载实际消耗的功率，那么市在功率指的就是在目前的电压电流之下，供电端所能够提供的最大功率。那另外这边还有一个向量呢，我们就称为阀，这一台也可以看得到，在这里给各位看一下，它在比较下面。好，这个是阀，这个阀呢就是所谓的虚功率，它就是说供电端所提供的能量呢，并没有被负载端消耗掉，反而还把它再送回去。那这个东西呢，我们就称为这个虚功率。那么虚功率、市在功率和瓦特呢，它彼此之间呢就形成了一个直角三角形。那我们把这个夹角 theta 的 cosine 值呢，余弦值就称为 power factor 功率因素，就是这个功率因素。但是并不是所有的电器都有这个功率因素角，为什么？因为它的电流不连续，像是我们一般的调光器就没有这样的东西。我们来做个实验吧，马上就接好了。各位看到的 0.66 呢，指的呢就是这个远红外线照明灯的 power factor， 那它的电流其实是不连续的。那比起刚才电风扇的连续的电流呢，
真的是差很多。连续的电流我们就可以衡量出它的 SETA 值相位差是多少，但是如果你的电流不连续，你很难去界定出它的相位差到底是多少，因为你根本衡量不出来，它不是一个连续的旋波。所以呢，我们在计算 power factor 的时候呢，其实是用实际的瓦特去除以我们的市在功率，然后就得到我们的 power factor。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总斜波失真率 THD。 所谓 THD， 它就是用来衡量我们的电源够不够纯，够不够干净。理论上来说，我们的电源应该都要是弦波才对，但是如果呢这个弦波呢有被截断的话，我们在电路上就会看到有非常高次的斜波存在。如果电源被切得越破碎的话，它的总斜波失真率就会越高。那 THD 它有分两种版本，一种是整体的斜波呢会跟电源的 fundamental， 也就是 60Hz 的 Roomin Square 去做比较，也就是这边看到的 THDF， 这个 F 就是 fundamental。 另外一种版本呢是整体的斜波会跟电源整体的 Roomin Square 去做比较，那这个叫做 THDR。 那你要采用 F 还是 R， 你可以在这个系统的选单里面去做选择。目前我这边使用的是 THDF 的设定。那4016它对于电压跟电流都有提供 THD 的测量。那接着这边的 VA 符案呢，刚才有提过了。然后接下来这边有频率，你就可以看到我们试电它是 60Hz。 VPeak 正跟负就是指电压的峰值，高电压在最高波峰跟最低波谷的电压各是多少。所以这边163，其实你大概就知道，如果你把它除以根号2的话呢，大概就会得到刚才大概是115伏特。这边的 Vmax 跟 Minima 指的就是 Roomin Square 电压的 Roomin Square 的最高值跟最低值。好，那一样的东西也套用在 电流。好，这边有电流的方均跟最大跟最小，这个是瓦特的实功率，我们只要讲瓦特就是实功率的最大跟最小。好，阀就是虚功率，刚才有讲过。那这边的 VCF 呢跟 ICF，CF 呢就是指峰值因素。那因为我们刚才前面讲说，在叙述电压的时候，我们都是用方均根值去叙述电压。那很显然的，方均根值呢，距离我们的峰值呢，还有一段距离。为了要完整呈现我们这个电流电压波形的峰值最低跟最高，让这个电路设计的时候，或是供电设计的时候，可以有一个依据，让我们设计的工程师心里有一个概念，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参数可以完整的把峰值给表达出来。那所以这个时候呢，峰值因素就可以派上用场。以我们旋波来讲 ，Roomin Square 如果是110伏的话，那峰值因素，所谓峰值因素 1.4 的话，那我们就是把 Roomin Square 110乘上 1.4， 那可能会得到155、156。那这个155、156呢，就是我们的波峰的值，电压、电流都可以这样子运算。那目前为止，各位可能看这全部都是数字在跳动，很没有感觉，对不对？如果你要让自己更有感觉的话，它有 Graph Mode， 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可以看到这个电压跟电流的变化。蓝色的呢就是电压，那红色的就是我们的电流。那你可以看到蓝色的电压是还蛮连续的。那以这个调光器来讲，因为它里面是用 track 的方式来做亮暗的控制，所以呢我们在电流红色的这个轨迹上面呢，你会看到它的旋波呢有被破坏，因为 track 的特性就是会把波形截断。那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在电流的这个斜波呢会非常的高，那电压的斜波呢就很低，我们等一下就会看到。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项 harmonic mode， 就是斜坡的测量。现在各位看到这边的 VH 就是指电压的 harmonic， 01就是指基频 fundamental，
然后呢，二就是二倍屏、三倍屏、四倍屏，以此类推，它最多好像可以到五十倍屏。那你除了可以看 V， 也可以看 I 就是电流的这个风，那个不是那个 I 就是看电流的 harmonic。好，我们现在把电源打开。好，各位可以看到，我们这个 fundamental 就是我们的60赫兹的基频， 115伏特。那在比较高次的部分呢，只有剩下 0.06， 好像这个 0.6。比较稍微比较高的大部分都是基次斜波，13579，那相对在24680就比较少，这是电压的部分。那我们刚才有看到电流它有被截断嘛，那有被截断，我们来看一下，理论上它这个斜波，高次斜波应该会比较多。我们切到电流来看，我们主要的 fundamental 电流是 493mA， 但是其他的地方你看这边就其实就蛮高了，3513579和3579这边的斜坡都特高哦，那这边可能就还好啦。那如果你觉得看这个数字跳动没感觉，一样 harmonic 这里也有 graph， 这个就是电压跟电流的斜坡图。那这样看可能看不太出，因为它这张图是电压电流是重叠在一起的。我们把它切成这个呢，就只有看到电压的部分，因为电压它比较纯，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它 fundamental 60 Hz 就一柱擎天的站在这里，其他呢都很低，几乎看不到。但是你如果把它切成电流的模式，它电流你就可以看到13579哈，基次斜坡全部都排排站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所以在电流的部分呢，它的斜坡失真率，总斜坡失真率 THR 是比较高的，那就表示说，这个电流的波形呢，可能有一些变形。那也确实啦，我们如果回头看这个 meter 的话的这个波形，你看红色的电流的波形，它确实是有被截断的所以才会造成我们的高次斜坡比较高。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三项 inrush current 涌浪电流。涌浪电流呢，它主要是针对电路或者是马达在启动的时候那一个瞬间所产生的大电流，那这个电流我们称为涌浪电流。我们为了要做这个测试呢，把刚才的远红外线灯泡呢换成一台电风扇。那我们现在就把电源打开。好，各位可以看到呢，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蓝色的轨迹，然后这个是电压，那红色的轨迹就是电流，那在前面的地方有一根尖尖的，这个东西就是所谓的涌浪电流。那它到底有多高呢？我们目前看到就是 1.915 A。 好，那如果我们再重做一次，好 ,1.867 2A。 好，所以不管我怎么做，各位你有没有发现我们这个电压这个电压永远都是从最高的地方往下，那我们的涌浪电流呢大概都是在 1.9 2A附近，算是还蛮稳定的一个测试。各位你有想过为什么每次我把电源打开的时候都刚好是电压的波峰开始吗？如果你是用示波器来做这件事情，你可能要来回测试好几次才会得到波峰开始的波形。但是为什么这里的电流永远可以从最高的地方开始呢？那是因为这不是巧合哦，那是因为我们这台机器呢，它有一个功能就是 on degree 的设定，也就是说我可以去设定它从90度开始才把这个电源把它 turn on。 那这90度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一个周期呢，我们一般一个周期就是从0度到360度嘛，那中间就是180度，最高的地方90度，最低的地方就是270度。那通常我们在测试这个 inrush current 的时候，我啦，通常会把它选择一个比较恶劣的状况，就是电源一来一定就是最高电压进来，所以最高电压呢或者是最低电压就是90度或者是270度。那我们先试试看，我们就先看90度嘛，所以我们这边就选90度。当我把这个 turn on
按下去的时候呢，这台机器并不会马上跟着我的按钮去动作，而是呢，在我按下去之后呢，它要去等待下一次的90度相位角的到来，然后去做一个触发的动作。所以这个时候呢，你才会在萤幕上看到 always 我们的这个电压都是从最高开始往下。好，这样子我们每次测试的条件才会都是一样。好，所以这个呢算是一个很不错的功能。那这就是我们的 InRush Current 的测试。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四项 AC Standby Power。现在大家都讲求节能减碳，所以我们在 Standby Power 的功能上面也有所要求。那在测试之前呢，我把负载换成了充电器。这个手机充电器呢，我现在是空接的。那手机充电器本身它也会抽掉一点点电流，所以很适合拿来做测试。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选里面的一些选单，有电压、电流，然后瓦特、市在功率、平均功率。那这个是功率，这个也是功率，这个、也是功率。那差别在哪里？这个瓦特指的是当下的瞬间功率。我先把电打开，当下的瞬间功率。然后，伏安呢，指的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市在功率。那 PAV 呢，就是平均功率，也就是这里这个测试的主角。那它的单位你看哦，是瓦特小时除小时，乘小时又除小时。你有没有觉得好像有点多此一举？其实不是哦，它只是用来告诉你它如何去计算平均功率的。因为它是把这个瞬时的功率呢，沿着时间轴做积分。那积多久呢？积了目前来讲呢，就30几秒。这样子的带状时间上面，我们把能量求出来之后，我们再去除以我们的总时间，得到的就是我们的平均功率。哦，它这个平均功率是这样子算出来的。那下面这个瓦特小时呢，指的就是千分之一的电度量。我们1000瓦小时是一度电嘛，那这个瓦特小时呢，就是千分之一度电。好，那因为我们这个是测量 standby power， 所以一度电对它来说太大了，用的是千分之一度电。那如果你看这个平均功率的数字跳动呢，不是很方便或是不习惯的话，它还有提供这个 graph 的模式，我们透过图形呢，就更容易很清楚的看到这个平均功率的变化。好，那么这个平均功率呢，在时间越久的时候呢，它理论上会越趋于稳定，因为它是取最近这几次的 sample 值来做平均嘛。那所以越到后面呢，它应该会越趋于稳定。那这个呢，就是我们 standby power 的测试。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五项 DC 功率累加器。为了做这个说明呢，我把刚才的字句拿掉了，因为刚才的字句是给 AC 用的。那我把负载呢改成750欧姆的水泥电阻，另外加了 14.4 伏特的 adapter， 也就是变压器。那我们现在就进入第五项来看。基本的我把电源打开，基本的电压电流这边都可以看得到。然后呢，你也可以看到平均的电流跟平均功率。那么它计算平均的方式呢，一样是在这个时间带上面的能量或者是电流，把它乘起来之后呢，再除以总时间。那另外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东西呢，是安培小时。这个项目呢，比较是属于电池产业在用的，它用来计算电池的容量。那么下面这一个瓦特小时，刚才有讲过是千分之一的电度量。那基本上这整个 DC 的功率计，它的格式跟 AC Standby Power 是很类似的啦。好，那应该就还蛮好理解的。那我现在这边的电流是比较小的，你看只有大概 19.7 mA。所以用我这种土炮的方式来接线其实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如果你的电流是比较大的，那你可能就要考虑一下用它原厂的字句。原厂它除了有刚才的 AC 字句之外呢，也有 DC 的字句。那你的电流比较大，你就需要用到那个东西，因为这样子呢，它才能够保证你的这个电流不会因为你的线太细啦，或者是说线太长，而导致你的量测有所误差。那这一点各位要务必留意一下。来，第六项 data logger， 这个先进去看。这边有张图表，它其实就是把电压跟电流的变化
沿着时间轴画在这张表格上面，我们马上来试试看。先把手机充电器插上去，然后呢，我们把电打开。好，你看啊，一开始三点多 mA， 然后现在到100多 mA， 所以这边有一个转折点。然后呢，现在它持续的，哦，它又掉下来了。然后现在电流持续的上升当中。好，那么这个功能呢，你会发现它这个更新率好像蛮快的。其实这个是可以设定的，在这边，它现在是 0.2 秒，你可以设1秒、2秒，甚至10秒都可以。那所以你现在就可以很清楚在图表上看到电压跟电流的变化。好，这个就是所谓的 data logger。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on-off cycling 的测试，它可以让你在相同的条件之下做重复性的测试。那我现在的测试标的呢，换成一个笔电的 adapter。那我们现在呢，就进入选单来看一下。你可以在这边看到一个图表，那它将来就会显示出我们电压的峰值跟每一次电流的峰值。那目前的设定呢是turn on 的 degree 呢是90度，那 turn off 的 degree 呢是负90度，那我这边是写270度。那在时间方面呢，turn on 的时间我设定为1秒，那 turn off 的时间呢我是设定成5秒。那这个时间你一定要够啊，不然的话这个 adapter 它可能放电放不完全，好，这个要注意。我目前设定的测试次数呢是5次，它最多可以测试到9999次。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测试的状况会是什么样子。我们把 turn on 按下去，好，现在看到是第一次 on 1秒钟 off 5秒钟，那接着呢就看到第二次。那么你现在看到萤幕上出现的 bar 呢，它是电压160伏特啊。那么如果要看电流的话，就按下 select， 那黄色的这个 bar 你看到的就是目前测量到的电流峰值，电流50几安培，目前这一根最后一根是32，我们就测试5次，目前就结束了。那你如果要看每一次的状态的话呢，按左右键你就可以看到了。第一次是50几安培，好，第二次是51.8安培，这样子。这就是所谓的 on-off cycling， 它可以让你做重复性的测试。希望透过今天的说明能够让各位了解到如何利用 ProDigital 4016的电源分析来帮助各位在电源上的开发与测试。那不要忘了哦，记得订阅实作派电子实验室哦，拜拜。